考验学生的科技思考力、创造力、问题解决能力及合作力的绩优杯海上吸尘器竞赛，吸引了超过200位师生热情参与。颁奖典礼上热闹非凡，高中、国中及国小组最大奖分别由新北市安康高中、基隆市信义国中以及基隆市港西国小抱回。筹备了4个月的时间，然后途中失败了2次，然后就今天很高兴可以在这里获得冠军。参赛选手除了需要自行组装动力零件及操控船体之外，同时需要发挥创意思考，如何才能打捞最多的漂浮废弃物。我们看到孩子们的努力，结果不是重点，重点是过程。各项不同的任务都在考验学生们随机应变的能力，能够让我们现在的孩子透过活动的设计规划之后能够学习更多。最重要的是爱这片的土地，然后对于地球的永续我们尽更多的能量。透过竞赛，孩子们运用科技素养修复海洋环境，共同创造海洋永续发展的未来。记者蔡小军采访报道。